Hello，文白哥，小天，在哪儿呢？我现在在我们家原来那个小区呢。是哪个小区啊？就是我原来住的那个小区，太平桥小区，也就是我妈妈出事的那个小区。你怎么去那儿了？偶然来的，但是我遇见了之前的邻居朴阿姨，她跟我说我妈妈的死不是意外，是被人陷害的。我不知道该不该相信她。文白哥，你还在吗？在，我在呢。我突然感觉有点害怕。我明白，我理解小天儿。如果换作是我的话，突然有人这么跟我说，我也会吓一跳。更何况，现在外面还下着这么大的雨。那倒也不是。小天儿，上次张小雅的事，对我来说刺激挺大的。我一度怀疑，我自己拿不了手术刀了，也上不了手术台了。但是，我是外科医生，这个心结，我必须自己克服。我明白。小天儿，你要知道，我们还年轻，还有很多重要的事情等着我们。时间也不早了，你赶紧回所里面洗个热水澡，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好，再见了，文白哥。再见。喂，你最近在研究什么虫子啊？精裂春，啥？就是蚂蚁杀手，会利用蚂蚁的尸体来伪装自己，捕食其他的蚂蚁，这么阴险狡猾呀？只是为了生存而已。听你这动静，不像是在实验室。那你怎么不汇报啊？还在假装研究什么春？你也没问我在哪。再说，我最近确实在研究精裂春嘛。阴险狡猾，我都等你一天了，你也不来个电话道歉。道歉？你装糊涂是不是？你带一个醉醺醺的，还炸伤的老太太跑我那儿捣乱，浪费我的宝贵时间。我也没想到啊，对不起。听不清。对不起。这还差不多，好吧，原谅你了。谢谢啊。哎，你带来那个老太太是不是专业碰瓷儿的？我看她头上有好几处伤口。4处吧。身上还有5处。哎，你知道为什么他每次都喝得醉醺醺的吗？因为贪杯吗？他跟我说，喝醉了，受伤的地方就没那么疼。哦，
他说他自残了这么多次，就是为了遇见你。啊？真的假的？为什么呀？明天我们见一面吧。那我得考虑考虑，我等明天再通知你。拜拜。琪琪和宋志平是别人介绍认识的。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好。你好。宋志平是个博士，有房有车，人看着也老实，也就是岁数比琪琪大了点儿。谢谢。哎，小伙子，你是学什么博士来着？机械设计制造、机器自动化专业，阿姨。妈，你别问了，问了你也记不住。哎呀，我记个博士就行了呗。是是。阿姨，一会儿咱们吃点什么去？随便，随便。好，随便。那我先找个地方。宋志平很喜欢琪琪，对琪琪很好，对我也很好。他们相处了几个月吧，宋志平就跟琪琪求婚，我也跟着撮合，琪琪就答应了。可是没想到，结婚还不到半年，琪琪就要和宋志平离婚。是宋志平对琪琪不好吗？好，好过头了。谢谢啦，车总。不好意思，不用谢了。那你回家慢点。你在这儿站着干什么呀？吓死我了！回家。我是要接你的。我是心疼你来回开车辛苦，别不是好人心。幸亏我在这站着等你，要不然我真不知道你为什么不让我去接你。无聊。琪琪跟我说，她受不了了，她要跟宋志平离婚。当时我就觉得吧，这说明宋志平很在乎琪琪，再加上宋志平私底下跟我好几次道歉呐，态度非常的诚恳，所以我就坚决不同意他俩离婚。哎呀，现在想起来我真是后悔啊！哎呀，他们俩呀就好了，闹了好，就这么折腾来折腾去好几回，直到有一天，
琪琪，妈，哎，闺女，你在做啥子啊？我没干什么。你还好吗？好，好的很，你不用担心我。你怎么样啊？我还好。过两天我去看你。好，好。请131号患者邵琪琪到产科一诊室就诊。请131号患者邵琪琪到产科一诊室就诊。哎，姑娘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来人呐！快来人！医生，快来！别担心啊，姑娘，坚持一下。怎么了？别担心，我儿子，我看看。儿子，琪琪跟我说，她要跟宋志平离婚。宋志平坚决不同意。唉，没得办法呀。琪琪说分居。宋志平倒是同意了，还主动自己搬出去，把房子留给了琪琪。人家宋志平还愿意等琪琪回心转意。我们家琪琪，小天你是知道的呀，啊，从小就好强，要面子。心地又善良，跟我从来就是报喜不报忧啊！我也不晓得他受了多大的委屈，坚决要跟宋志平离婚呐！朴阿姨，为什么您坚持认为琪琪姐的死跟宋志平有关系啊？不是我认定，是琪琪。
你是说琪琪怀疑宋志平偷偷夜里到她的房间去？是啊，所以后来琪琪就把所有的门窗都换了，钥匙只有她一个人有，连我都不给。可是他还是死了。那琪琪姐还有什么别的怀疑吗？反正他3番5次的说，如果他要是死了，一定是宋志平害的。没想到他居然真的就死了。琪琪，那天是琪琪爸爸的忌日，我们俩约好上午一起去看他爸爸。可是等到快中午，人也不来，打电话也不接，我就去找他，可是怎么也敲不开门，手机就在屋里响。是开锁的吧？上门。哎，是这儿。麻烦您快点行吗？开开了。哎呀，师傅帮我一下好吗？来，师傅，1、2。琪琪，邵琪琪的病理报告我看了，没有什么问题，很明确的突发性脑溢血。脑溢血不是老年病吗？邵琪琪才33岁，中老年人确实高发一些，但不代表年轻人就不会有。我看病理报告上说，他父亲也是脑溢血去世的，他又是独居，发病后没有人帮他叫救护车，也没有人帮他急救。而且小肖和刘志也查了，朴阿姨报案以后，现场没有发现任何外人进入的痕迹。但是朴阿姨这样坚定，又一次次伤害自己，我宁愿相信她说的是真的。她是个好母亲，我也宁愿相信她。可是光凭直觉跟猜测，要不然你私下帮邵琪琪做个尸检吧。算了，算我没说。我明白，你除了想帮助朴阿姨以外，你也想知道你母亲坠楼的真相。我们都是搞专业的，我们要相信事实。朴阿姨，你想去哪里？我带你去旅游吧，刺激。小天儿啊，你也是不相信我呀？哼哼，我还以为我终于遇上了一个好法医呀。朴阿姨，他是好法。啊，行，不相信我就算，就当我是放屁了。你妈坠楼的事情，也当我是胡说八道啊。行了，你别管我，我死不了。我要想死，早就跟他宋志平同归于尽了。你先陪陪朴阿姨，等我空了我也去看她。
自从认识了你之后，我发现你们这里一直在施工，要不然那么多科研经费怎么花？负能量。最近又在研究什么虫子呢？你们见到我就没别的问题了？你们？除了我还有谁啊？金陵？还能有谁？我们跟你谈论虫子啊，相当于跟英国人谈论天气一样。天气你们都懂，虫子你们都不懂。你说了不就懂了吗？行，最近在研究荆裂春。啥？这不就是大蚂蚁吗？算了，说了你也不懂。怎么了？心理生理期啊？啥？说了你也不懂。心里还过不去啊？不说了，一会儿好好看一场球。糟了，朴阿姨出事儿了。谁？朴阿姨，就是那个说我妈妈不是跳楼，是被人害死的那个老太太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在她手机上面装了报警的系统。他在哪？太平小区，我给你导航。你是不是又怀疑他在自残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总不能不去吧？走吧。自从认识你之后，就开始约球，到现在都没约成吧？我求求你了，咱们去医院好不好？妈妈，别动，保护现场。朴阿姨，现场我们来保护。您这样流血过多，赶紧去医院吧，要不然会有生命危险的。我哪儿都不去，我死在这里才好呢。我死了，你们才会重视，才会破案，才会把宋志平绳之于法。行，妈啊，这样，警察同志，你先把我抓起来，然后马上打电话叫救护车把我妈送医院，好吗？你要敢叫救护车，我就一头撞死在这里。不，我不叫救护车，我不叫。警察同志，我求你了，你把我铐起来吧，好吗？我求求你了。先冷静一点，先冷静一点。白娃，演得好，演得好啊！阿姨，大天儿啊，你终于来了，我就等着你来呢。快叫你那些朋友过来。宋志平要杀我，他托应我。朴阿姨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保护现场。朴阿姨，妈！快叫救护车！妈！呼吸每分钟16到20次，体温36度，血压正常。从楼梯高处坠落，导致头部受到撞击，马上做加强 CT 检查颅腔。明白。
就留在这儿吧，接下来交给我。哎，文白哥，你可以吗？放心吧，我的心结已经解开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好，我说，今天早上我跑过来，算好了时间，埋伏在楼道里，因为我妈每天上午都在一个时间出去买菜，我就看她出来，一把把她推下去，头朝下就摔成这个样子了。是真的？真的，你确定？我确定。宋先生，我提醒你，这是在录口供，不是闲聊天儿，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那你说我该怎么说？照实说。我求求你们了，求求你们把我抓起来吧！我这日子我真是没法过了，我求求你们了。文医生，放心吧，脑震荡加上神经高度紧张，还有一些皮外伤，没什么大碍。不过还需要留院观察几天。那就好。就是你说，他知道你妈妈跳楼的秘密啊？这个老人家为了给女儿报仇，也是挺执着的，是能想的办法呀都想了。这么说，你不相信他说的话？看他现在这个样子，反倒是提醒我，做人啊一定不能太执着。你说的对，人要往前看吧。哎，朴阿姨，朴阿姨。我跟你讲，这次可不是你阿姨我自杀，是宋世平要杀了我。朴阿姨，您现在需要休息，不能激动。他都要杀我了啊！我能不激动吗？我一定把话说清楚。万一哪天我一下子就过去了，那不便宜了他宋志平吗？好吧，最好不要超过10分钟。好，朴阿姨，您慢慢说，我听着。妈，你想干什么？好，你和宋志平啊，你给我下机关是不是？啊，不得好死！妈，您这是何苦呢？
琪琪已经死了，她已经死了。您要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很快也随她而去了。面对现实，好吗？让琪琪入土为安吧，你也安享晚年，这样不好吗？你怕了是不是？你怕了是不是？王八蛋，狗日的，你不得好死！这次他宋志平真是狗急跳墙了。他现在要弄死我这个老太婆。沙姨，你先好好休息。这件事情呢，我会和警方沟通的。小天儿，你们这次要帮我把宋志平抓起来，我马上就把你妈死的真相告诉你。好，朴阿姨，您先安心养伤，剩下的就交给我，好吗？文白哥，我先出去一下，能帮我照顾一下朴阿姨吗？放心吧，她是我的病人，我肯定会照顾好她的。下。小天儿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你必须得相信我。糟了，朴阿姨出事儿了。谁？朴阿姨就是那个说我妈妈不是跳楼，是被人害死的那个老太太。小天儿，你们这次要帮我把宋志平抓起来，我马上就把你妈死的真相告诉你。果然在这儿啊！有急事啊？不是急事儿，是好事儿。你的副主任医师下来了。你好像比我还高兴。认识你这么久，总算听到一句有良心的话。谢谢。宋先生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饭可以乱吃，但罪却不能乱认。回头你再后悔翻了供，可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这样，请你们给我随便找个理由，把我先关起来，哪怕只拘留7天，也给我丈母娘算是有个交代，行吗？你觉得你丈母娘仅仅就想把你拘留7天吗？那我该怎么办？老老实实的把事情交代清楚。我每次说都特别清楚，不还是没完没了吗？
哎，妈。哦，好，我马上回去，我马上就回去。哎，别着急啊，哎。妈，妈。妈，你怎么摔成这样啊，妈？是你下的机关，我就摔成这个样子啊！妈，您这个年龄摔一跤特别危险，咱们去医院行吗？不危险，警察也不会重视。小天儿正在来的路上，这次我就要让小天儿和他的朋友把你送进监狱。好，咱们去医院好吗，妈？别动！我要保护现场。我打了110，后来你们就来了，然后那个叫小天的年轻人也来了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就先把我关上几天吧，怎么的也得有个立案调查的样子吧，否则再这样下去的话太危险了，会出人命的。要不先这样，我们先羁押你24小时，等你岳母醒了，我再给她录一份口供，对照一下，然后再做处置。没问题。请进。贾警官，这位先生有情况向你们反映。我可以证明这位先生没有推朴阿姨，他很可能不在现场。你凭什么证明啊？就用他证明。幽灵螳螂